问问小爪的。过来我这抱抱小咪。啊，晚去了老登。过来我这。来了，妈妈，抱抱我。起飞喽！小咪，这干嘛？小冉亲亲妈妈。小冉亲亲爸爸。给你们看看什么叫双标狗卷啊！跟我玩球是这样的：巡回猎卷，母慈子孝。跟他爸爸玩球是这样的。我这就，就再试一次。看放我手里。又是一次。走。妈妈亲，爸爸亲。妈妈摸摸小脚哦，爸爸摸摸奶奶。臭臭，妈妈手拿开了，那是爸爸的手。打我你不行。听听，都快缩起来了。听听。我的儿，我的儿。为什么他不愿意承认？干嘛？我的儿，我的儿。咱们看看领导有多双标啊！就我爹这样抱着都行，我就碰不。行吧。妈妈行行行。快一个。爸，您从那前面走一下。你瞧瞧，不但没事，顺便还撒了个娇。你看我走走，看领导有多双标。咱们一镜到底。陌生人摸你要怎么样？这样。那妈妈摸你呢？妈妈摸你呢？要这样。妈妈摸你是这样的吗？不许打妈妈。起开！不要比我筛你。